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车主反馈说，每天早上才能打着火，打着火以后不敢熄火，一熄火就再也打不着了，只有等到第二天早上才能打着。我们来试试看，来，3、2、1，打，打不着，再试一次。你看，的确是打不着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这是典型的冷车好打火，热车不好打火。这个故障跟发动机的温度有关。一般来说，就是这个水温传感器坏了。这个传感器是根据发动机温度来控制喷油量大小的。如果它坏了的话，就会出现这个毛病。但是你看这个传感器这么新，明显车主已经在外面换过了，所以说毛病肯定不在这儿。就是啊，除了水温传感器以外，还有一个传感器也跟发动机的温度控制有关，而且很多修理厂都容易忽视，就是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。我们给它拆出来看看，拆起来特别简单，它没有螺丝的，这里有个卡扣，给它扳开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然后把这个插头给它拔掉，看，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看，哇，这个传感器头上都是油泥，你看，把里面的传感头都给包住了，难怪不好打火。啊，找到问题原因之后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找瓶清洗剂，把上面的油泥都给它洗干净。哇，你看多脏！这个传感器啊是用来检测进气温度的，它如果太脏的话，电脑收不到正确的温度信号，就会影响喷油量，所以热车的时候打不着火。好，你看多干净。下边咱们就给它装车，看看效果。好，这就装好了。接下来我就进车里面启动，看看能不能打着火。一会儿如果打着火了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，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开钥匙门，然后你看一下啊，现在发动机都还没冷，我们现在开始启动，来，3、2、1，打火，着了，再试一次，一把着，去前面看看，哇，发动机运转的特别平稳，来你看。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